阿扣被扣押，因为 smoking weed 态度表现又够渣，开门发现莉亚叫你又揍他，小时候像谢和弦，长大变老瘦嘎，做我猜的老男孩，网路上随便 PO 2300万个台湾人追你疯，巴拉哥听不腻，新撒旦哪里够，不如再写一首于是抽大麻以后。好有病，只是看都看不清，以为说说他们好像是传福音，叫我相信胡马燕要成阴性，那我 coin 这人是其实我超怕你把我当成前妻啦，带回家一架在胯下啪啪啪啪呼大马，每天吵大马出醉话， Hello 绝对不说好，因为你欠骂。和弦，你的情绪时常感觉很抓马，音乐和弦看到奶奶就想抓马，曾经打来电话，嘟嘟嘟，抱歉我正在用力呀，嘟嘟嘟，根据总决定争执才能升职，你有在乎我吗？我只在乎马，你说你是胡马界的一大师，但是我吃胡马酱就可以一大师，哈。爷爷，你男子汉欠前妻120万，曾经他们。哦，好个的配偶男，通常别人手臂都是留给疫苗打的，只有你前妻的手臂。中瓜得瓜 ，and 动豆得豆，和弦周遭全部都是麻瓜和麻豆。你说外遇对象莉亚也太不公平，明明和弦鸡鸡痒才找人通行。换我来，来个屌的 flow 好不好？一二三又四，阿扣的 flow 就是这么弱智，我没写好，那是自己的问题。最爱一起说取代了你的位置，那么棒啊，还想合法大麻，你前妻哪里不好，干嘛换这 X X？ 还没离婚就跟那 X X 有染，好像老天有眼让那 X X。 所有奇怪的就跟着看，每个电影院的是他歌真的烂，透了早看透了别卖，弄了你妈单身你不如生个蛋，不是现实的错是你操的，跟你说的音乐一样都是劣质的货，你不是就跟 X X 的叫就比 cosplay 没算劣质的狗，呸。